黑衣长裤，窃贼来到墓园牌位前下跪，双手合十，连三拜，道歉求原谅。原来窃贼平时游手好闲，缺钱花用，竟然把歪脑筋动到墓园上，单子又够大。趁着清明节后，民众比较少去，才下手偷走青豆石、石狮子、石莲花、石灯，总共三组，一组可以卖5000元。本所获报有民众祖先坟墓遭窃，发现蔡姓男子涉有重嫌。 墓园偷窃案发生在嘉义东石，窃贼偷完之前装饰回家后，天天做噩梦，梦到有鬼来找，警方拿搜索票到家里抓人，窃贼立刻承认，求警察带他回墓园下跪求原谅。墓园行窃后，疑似遭鬼神冲煞。 噩梦连连，身心灵受创严重，缺钱花竟然偷到墓园，整个人精神恍惚瘦了一大圈，说自己下次再也不敢了，希望道歉后能够睡个好觉，不再做噩梦。记者王书宏嘉义报道。